CD 是什么意思？经常听到正在打游戏的孩子叫嚣着 CD CD 的，你知道 CD 是什么意思吗？ CD 最常见的是指 Compact Disc， 意为光碟。不过不要以为玩游戏的孩子口中的 CD 是用来听歌看电影的光盘，而是专业的游戏术语。一种 CD 的完整形式是 Cooldown， 表示游戏中的技能冷却时间。另一种 CD 还指副本的重置时间，是常见的游戏用语。此外， CD 也是一种网络用语，是一种不礼貌的说法，意为迟钝，可以理解为反应慢半拍。同时， CD 还指 crossdresser， 即变装者或异装癖者。 CD 的词义众多，具体意义还要根据具体的语境加以判断。